锅底免费，荤素3毛5一串的串串，你们能吃多少钱？我们今天在重庆找了这家，据说超级无敌便宜又很好吃的串串，到底好不好吃？明天我们去看看吧。Go go！ 这热闹，妈耶！正好在知门楼底下。阿姨，看不看见呢？哦，好。啊，这还有大肠呢！呀，这鸡爪串不错，这2块钱一块，还可以啊。豆干我对，这种是3毛5。猪皮、腊肉、天堂啊，这里是这么大的肉。啊，我知道这个上膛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不知道咱能吃多少钱？走。啊，我们刚要的特辣锅也上来了，特辣，这个免费，这么一大锅，哇哦，太香了吧！这个虾不错啊，我感觉每次那个阿姨举一把虾出来，立马在路上就被人抢完了。我要先吃肉肉。这是他们的趴牛肉吧？尝尝，看着还挺诱人的。好入味啊！锅太辣了，爽爽，直接嗓子已经成这样了，还给我点了个特辣。我感冒就直播了一遍。哎，你说我要是来往这里坐，这牛肉一串3毛5，我吃了200串牛肉，也就70块钱，锅底反正不要钱。不用料碗都很好吃，超级入味是吧？咱这个特辣锅，你那串串大概多少钱一串？像这么大的。真不错。治好了我的晕车。你肯定在出租车上玩手机了，在重庆打出租车千万不能玩手机。你这不是？我刚才一路过来就是这样。啊，玩2下你就不行了。你要是勇士，你可以舀一勺这个锅底的汤，加到你的料碗里。你是爱吃特辣？只是能吃到好多咱们吃不到的东西啊，你连见都没见到过。酸，大吃酸。这是啊，这应该是2块钱一串的，对吧？排骨。还不错。可是最近好热，西安已经感觉穿外套了，是吧？豆干真好吃，超级入味。我本来以为锅底免费的串串应该没什么味儿，但这是重庆特色，你们懂的。你懂不？这么大的扇贝肉，一串2块钱。哎，这是肺吧？这个好诱人啊！有人是不是不吃？辣死我了！冰汤圆8块钱一位，上面是冰沙、果仁、葡萄干、山楂。够齁甜。好解辣。这个呢上膛，天花板，天梯。2块钱的，3毛5的，看得出来差别吗？还不错，反正我一会儿要吃多少，你们除个3就知道人均了。猪皮好好吃啊，猪皮太香了，猪皮3毛5，真不错，吃的我辣的不行，又欲罢不能。妆化了吗？没有化妆，看这么长时间都没有脱妆，是不是扒得很牢？看过小贝直播的姐妹应该都知道，我之前给大家分享过这个北美的定妆喷雾，他家这个叫什么平价中的战斗机，喷油呀、持妆效果都很好，哪怕吃的再辣再久也不脱妆，这个用起来也超级方便。日常的使用方法就是大家先去上底妆，你的粉底液上脸以后，然后就拿着这个距离自己的脸30厘米，按照 XT 形状均匀少量的多次喷洒，这里面是有成膜剂的，15秒钟就成膜了，成膜以后自然风干，而且喷起来的喷雾很细腻，不会像水珠那样刺花你的脸。然后最终的妆效呢，就是那种高级哑光雾面妆，肤感很好，一点都不粘腻，就感觉把底妆牢牢扒在你脸上一样，性价比也很高。感兴趣的姐妹可以入手哦，直接一看就是2块，好肥好大哦。鸡爪也得推荐，我给你们推荐了趴牛肉，就没有人推荐鸡爪，2块钱这么大一个鸡爪，暖，服我。哇哦！赶紧吃，赶紧吃，快吃！这是我在重庆吃过最好吃的串串。饺子是肉馅的，7毛钱一个。阿姨，我们这里看一下多少钱？结账。吃了116，咱们3个人。而好多串人没见过这么大的串，还可以啊！116人均90，不到40，38块5。